对，有一个大哥啊，就介绍说，哦，有一个地方啊，有一间餐厅啊，会让你吃了哦，就可以补补补，有没有？等一下就可以战胜全集美少女，就是这里啦。看看大哥哈，会拿什么好料给我补一补哈，好不好？点个。这间餐厅是以羊肉料理为主，老板是越南华侨。这间店从他父亲开始经营到现在，据说10年前还是个小摊子，现在已经有2间分店了。看来这间餐厅在网络上火红的程度很高哦，很多台商、当地人、背包客只要到胡志明市，必来这里补身体。大哥说他们的招牌是羊肉卤，但是今天呢，为了让我补补身体，特别准备了 special 杯盒啊。哇，你们看，老板准备这么丰盛的东西给我哎，那可是我们看到前面这一锅是什么啊？这个，这是羊乳。这是羊乳房。羊乳房，乳房的意思就是他的奶奶吗？羊乳房。羊奶奶。老板讲这句话的时候有点害羞，好像牛肉哦。对不对？那还是它外面有淋什么酱料吗？有啊，很多酱料，也是很多酱料，也都是中药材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哈。你看到，它的油脂很丰富，它的味道有点像叉烧肉哎，叉烧肉的感觉。然后而且吃起来啊，它有一种很厚的牛舌的感觉，因为它是脆脆的，它不像是我们一般吃到的肉啊，是可能一丝一丝啊，或是很软嫩，它是有嚼劲的。这羊乳房吃起来味道真的是很特别呢 ，QQ 有弹性，非常的爽脆。大哥说这羊乳房是店里的一大特色，每天限量供应，所以想吃要先预定才吃得到哦。大哥说接下来这个也是店里的一大特色，很多人想要下下叫都会来这里吃这个。但大哥，我左看右看上看下看，看不出来这是什么呢？这是什么？这看起来。哦，牛筋吗？这是牛筋的感觉，有没有？很像牛筋，牛筋对不对？是吗？你拿起来看看吧。哎，这个是怎样？怎么那么大？哎，你们看，粗粗大大，而且也很重哎。你们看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是羊鞭。羊鞭？羊鞭？你说羊鞭就是它的？啊！哎，你们看，怎么现在突然变得比较羞涩一点啊？不知道该怎么讲。你看它有点大，有点大。你看，我从来没有看过羊鞭，所以这是整个它的那个区块吗？对，这个就是它的好跟它的。啊？OK， 所以我该不会是要这样子吃吧？我们要切去的哦，要切了，要切了，要不然这个画面有点特别哈，好不好？旁边就有一个美女在帮我们切，切下去的感觉，哦，哎，很痛哎，哎，你们看还有那个，这是它的管子吗？哎呦，哦，怎么可以切这么细？哎呦，而且你们看它还温柔的带着笑容这样切。男朋友有得罪过你哈？天哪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吃羊的那块儿耶！大哥说，把它切片之后放入锅里煮熟，等等就可以吃到喽。但我是看它很特别的，就是它的中间呢都有一个红红的，那个是什么？管？就是它的哦。老板讲的非常的客气，管啊，有没有？就是我们。要输出的东西，输出的东西，这个应该就是它的那个淡淡的哀伤的部分哈。我先吃淡淡的哀伤，看看是否会真的很哀伤。哦，闻起来是很香啊，吃起来不知道什么感觉。我先吃外面这个皮。哦，跟我们刚吃的那个。羊肉卤的那个羊肉皮一样，重点来喽！我怎么入口呢？老板不应该先跟我讲的，我现在不知道，满脑子都有刚刚那个
很大很粗的东西在我眼前。好像鸡蛋豆腐哦，白叶豆腐的感觉，它比较绵密耶，蛮好吃的，而且药材好香哦。你入口啊，它不会有那个，一般我们吃羊肉，大家有些人不太敢吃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有羊骚味上，可是这完全没有羊骚味耶。好，那现在我就要吃这个，冰酿酒的部分哈，来咯。那冰酿酒的部分呢，看起来真的很不像那个耶。不像它，有没有？因为它感觉好像是充满着油脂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哇，那中间这个输送道可以吃吗？可以吃，是不是？好，我先吃外面一点好了。很像在吃牛筋，有没有？我们有时候去那个吃牛肉面呢，就会讲，老板，我要半肉半筋，有没有？就会像这样子，因为很有嚼劲。然后吃起来真的是一直咬不断，就很像那个筋的感觉。那我现在要吃到这个输送带的部分。哦，输送带的部分啊，它很像鸡软骨，然后也很像是我们吃那个猪脚，有没有？猪蹄膀，然后你吃到旁边的时候有一个软骨的那部分，就很像那个感觉。其实那块儿挺好吃的。这句话有点怪怪的哈，但说真的啦，没有想象中那么可怕啊。就是羊的不同部位嘛，就像牛有牛肚、牛舌、牛腩一样啊。你就想成是牛肉面，没问题，真的是好吃的，药材也很香。没有头的羊头？什么头？头？你说它的输送头吗？可是很难找哎，在哪里啊？老板，你找得到它的那个精华地区吗？精华地区，这个是吗？对，这是它的。我现在有点后悔，我干嘛找到呢？原住民的朋友真的很单纯呢。他说：“你找找看啊，那个头。”他说：“哦，好啊，那找。”哎，找不到哎，很难找哎，很难找，有多难找？就那么一锅而已。好啦。我就吃了它，手不要发抖，原住民，原住民，哎呦，来喽，很奇怪的感觉，好吃喽，它不像那个地方哎，我认真说的，因为它吃起来就像是猪蹄膀的那个皮，全部都是皮耶，还是它就只有皮啊？你知道有些你知道皮有些比较多一点点，所以它就很像，对啊，就是猪脚的那个皮。就是没有肉，有肉，有时候我们爱吃肥肉的人有没有，就会把那个肉挑掉，然后就光吃那个皮，就很像那种感觉，就像是满嘴都是那个猪脚的皮的感觉，好吃啊，其实好吃哎，我真的很认真形容呢，怎么旁边的人都笑倒一地啊？不要欺负我嘛！感谢大哥的羊肉大餐，吃得我饱饱饱，能量充满，连那花儿也，哎喂，他进京的啦。喜欢吗？记得按赞加订阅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